男人的院子里突然出现了一只奄奄一息的黄鼠狼，见状，他赶紧将小家伙放到纸箱上，拿来水一点点喂它，担心它饿肚子，随后又给它喂了一些奶粉。没过多久，小家伙的身体逐渐恢复，确定它没有生命危险后，男人便将它放回了大自然。本以为事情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没想到第二天，男人又遇见了他。不幸的是，他不慎被过往的车辆压到，疼得在马路上到处乱窜，最终体力不支瘫倒在地。情急之下，男人赶紧将小家伙送到附近的动物中心，医生第一时间展开救治。万幸的是，小家伙没有伤到骨头，只是有一点轻微的擦伤，输一瓶消炎药，休息几天便可恢复如初。期间，为了更好的照顾他，男人把小家伙带了回去，每天好吃好喝的招待着，陪他一起玩耍，一起享受美好的时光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小家伙的伤势完全康复，也是该他回到大自然的时候。在给他喂完最后一餐后，男人便将他放了回去。然而让男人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从那以后，小家伙每隔几天就会来探望他，甚至有时还会把自己的整个家族全都带来，一起守护这个救命恩人。或许在小家伙的心里，男人早已成为了他最重要的一部分。